一首来自1988年谭咏麟的《水中花》，我用我自己的表达换了一种节奏去演绎它。多尔，你来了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你咋那么会挑时候呢？不唱歌的时候你不来，赶紧吃啊，吃完开工啊！吃完就给我好好蹲着听我唱歌，知道没？哎，自由人生啊，找不着了。这个深夜里，没法可以安睡。我看天边沙粒，任寒风吹。冰冷的梦里，没法跟你相聚。也许心里的泪。彼此相爱太苦累，不想跌进这火堆。但愿忘怀甜梦里，还是让我去面对。尽管加上我的罪，丝丝温馨的发堆，我原来占据。如倒映水中的鲜花，只可看看未能擦去。如飘于风中的花香，虚虚渺渺淡然逝去。然而让我见着你，不想多次去躲避。风风雨雨我都不畏惧，但求共吹。